6个月我可以交货，8个月我可以做在轨交付，就是我可以发射上去。这个我们是在中国做这个领域，就是做这种小卫星最快能交付的公司。商业企业能够为更好的为体制内和体制外的这个不同的项目能够同时服务，它其实是现在其实是有这样的一个条件。航天本身它就是一个长周期和高投入的这样的一个行业，中国的那个投资人他一定会说，就是我投，比如说给你投几千万，或者是投1亿，那我就要求，比如说什么时候你告诉我你的盈利模式是什么，什么时候我能开始看到有回来的现金流，然后什么时候我能够这个利润能够看到利润，然后利润的增长又是什么样的，就是也就是说中国的投资环境其实对企业的就是说创业企业的要求其实是不一样的。商业航天呢，我们通常是用的比较成熟的一些产品和技术，在这方面呢我们跟国外呢有差距，但是呢不是说说代差。比如说我们跟人家可能是人家三四年前人家能做出来这个东西，我们现在大概也能做出来。